他来到这个城市，感觉真的好陌生。他没有兄弟朋友在他身后感慨发声。有多少次在雨中像小孩子一样狂奔？他明白，为了生活就得和他做出抗争。这城市只给他数不尽的能量和自卑。老家的巨人在城市，你多么的虚伪，在深夜睡不着，看着掉落一地的烟灰。我发誓那天晚上的白酒只喝了半杯。